会把事实呈现出来。说会把事实公诸于众，台运输安全部门主管杨洪志两年前为泰鲁格列车出轨事件频频站上第一线，向台湾民众报告事故的调查进度，这也让他在此次台行政团队改组中留任。但是台新行政团队才上任不到两周，杨洪志就因为被抓包翘班去泡温泉请辞获准，引起我们执政团队哈的一些困扰。哦，那立法院开议会造成一个失焦，哦，所以倒不如呢，我就是跟院里面表达先辞职啊，离开这个单位。杨洪志称，自己主动请辞是因为怕在台立法结构新会期给新上任的行政团队造成困扰，而对于他的请辞，台行政机构也没有挽留，直接同意，并称会尽快找新的人选。此外还传出期间杨洪志先送了调查报告，但是被台行政机构负责人陈建仁打回票。我这边提供的一些资料，包括有的行程时间日期，给中央处呢，那院长是希望看更详细的，我没有办法明确去举反证。拿出给政风处的数据，杨洪志称，被周刊拍摄到的拜访民宅照片，其实是他利用出差的午休时间去探望95岁的母亲。而说他翘班去泡温泉，他解释称，他是在公务结束后路过，顺便勘察将举行会议的场地。司机讲到说他需要洗手间，所以我们就顺便休息个20到30分钟。我就进去，柜台请他让我参访。他的离职也代表陈建仁院长。对于部署的道德的规范，其实是非常严格。本次事件显然没有随着杨洪志的下台而落幕，陈建仁想要快刀斩乱麻的做法又成为新话题。